释李亮受领武僧团的意愿，自小便开始习武，潜心研究武学的绝技神功。水上漂留下的谜团同样在他的脑海里提出了疑问。不要什么东西都不要，就直接在学生跑，那真的是不可能的事。厚度啊，厚度多厚啊？厚度多厚？厚度0.6，好几吨。宽度呢？打一打，在身上打一打。你换个角度来。好好好，翻译翻译。好的，